提问：香港什么场合最有看头，最能产瓜？或许很多人可能都会想到各种明星云集的晚会盛典吧，但其实要说香港真正最有看头的，那还得是顶级豪门聚会啊。这不，昨天超级富三代周大福新掌门郑志刚就又举办了一场顶级豪门派对了。没错，又是他。不到一个月前，他才刚刚搞过一场顶级慈善晚宴，昨儿他就又搞了他那个一年一度的顶级名流趴 K11 Night， 并且请来的嘉宾还依旧是那么的贵气，比如甄子丹、黎姿、刘嘉玲、张斐平、林静月女儿，以及去年跟大刘旧情人李嘉欣同场比美的甘碧母女、赌王小女儿何超欣，当然这些都是老熟人了，他们的各种大瓜都已经讲过无数遍了，今天就不讲他们了。今儿咱来讲讲昨晚这场聚会上最罕见露面但却又最抢眼的男人傅厚明，就是身穿绿色西装跟刘嘉玲亲密合影的那位。看样子觉得有点帅，他的来头那可是相当不小啊，今年47岁的钻石王老五。郑志刚的香港顶级酒店式公寓 K11 Orders 的设计师，更重要的是他还有另一重身份，澳门老赌王傅老荣的孙子，也就是欧阳振华的富婆妻子傅杰贤的堂弟。并且说到傅老荣这个老赌王之家，那真是瓜田一片，从书香门第出身到混迹赌场被捕入狱，再到遭遇绑架服毒被割耳朵成为一代赌王，上世纪60年代身家就高达10亿。之后他家与后一代赌王何鸿身家还有很多恩怨情仇，甚至他家的后代还都是很有料的主。来来来，今天咱就来好好聊聊这个澳门老赌王傅家的故事。如今相信很多人一提到赌王想到的都是刚离世不久的何鸿燊吧，但殊不知何鸿燊这个赌王的位置其实是从傅老荣那里抢来的。1975年出生在香港的傅厚明有一个相当传奇的爷爷傅老荣，这位大佬出生于民国时期军阀混战的广东，原名叫做傅德用。他的家境虽然不是特别好，但算是一个书香门第。傅老荣的爷爷是个穷学究，很爱读书，没想到吧，一代赌王的爷爷居然是个读书人。但到了傅老荣他爸傅求之那一代，傅求之就不喜欢他爸那种读书方式了，他觉得他爸古板，他爸觉得他出格，于是父子俩思想矛盾巨大下，在傅老荣8岁那年，傅求之一气之下就带着儿子离家出走了，四海为家，到处打零工，最后还跑去了香港。在那边父子俩给人当过轮船机械学徒、五金工人，日子过得很穷苦，傅求之也没时间好好教育孩子，因此小小年纪混迹社会的傅老荣就开始流连于赌场之间，并且混着混着他还混出了一点名气来。因为看上去老气横秋的，大家都叫他老用，粤语中的用跟荣读音相近，他就干脆改名傅老荣。之后顶着这个名号，19岁的他便在各个赌摊之间拉客，就相当于早期的叠马仔赚点中间费。结果万万没想到，由于赌场鱼龙混杂分赃不均，有一天他就出事儿了，跟人干了一架，被捕入狱关了10个月。只是更没想到的是祸福相依啊，这一进去却给了傅老荣一个机会，结交了些朋友，得到高人指点，一出来他就跑到两广地区做生意去了。并且借着军阀割据战火纷飞，他还涉足军需大发横财，摇身一变就变成了一个黑白两道通吃的大商人，身边的朋友更是从赌摊混混换成了成功商人高可宁、广东银行行长霍之庭这样的上流社会大佬。之后有钱有势，傅老荣便想着重回老本行，进军澳门赌界。1945年，在成为新一代赌王几年后，傅老荣就被一帮土匪给盯上了，趁着他午睡潜入他家，把他给绑了，要求傅家拿钱赎人，并且一开价就是900万巨款。刚开始傅老荣不从，土匪还拿出一瓶毒药威胁他，可没想到傅老荣不吃这一套，直接就把毒药服下了。
好在那瓶毒药只是劫匪用来威胁傅老荣的清凉茶，他才保住一命。之后傅家子女那边也求助了，澳门王何贤跟新马世曾邓永祥把赎金降低到了50万。只不过想不到的是，在临交赎金前，傅老荣的儿子却又查到了绑匪的地点，不愿给钱，想要反悔，被绑匪发现，于是一气之下，绑匪就割了傅老荣一只耳朵泄愤，关了他整整57天才把他放了出来。只是之后更令人意外的是，被关的这将近俩月，傅老荣居然被劫匪喂得珠圆玉润，并且服下毒药被割耳朵的事情传开，他的赌王名声更是大振了。因此因祸得福，在被绑之后，他的赌场生意就更旺了，并且他还开始涉足其他产业，创建船运公司，开设码头，甚至出任澳门商会名誉顾问，西交同乡会名誉会长，由黑洗白。到了60年代，他就积攒下了10亿的财富，请注意，是上世纪60年代的10亿，可以见得他是赚得有多么的盆满钵满。只不过可惜的是，卢九的内斗前车之鉴并没有让他警醒。在那之后，傅老荣还与叶汉发生了争执，据说叶汉风头太盛，威胁到傅老荣，之后叶汉就出来自立门户了，并且还多次企图抢夺傅老荣手上的赌牌。而此时香港何鸿燊也随之崛起，与他俩形成了三足鼎立的局面。最后叶汉跟傅老荣仇怨太深，一怒之下联合何鸿燊拉拢惠英东跟叶德利，一举挤掉了傅老荣的位置，何鸿燊才就此当上了新一代的赌王。当然傅家的子女多多少少也因此受到了影响，傅老荣妻儿众多，一妻三妾，16名子女，人丁极其兴旺。不过好在在此之前，傅老荣早就为儿女们做了打算，在被绑架之后，他便把正室简灵芝所生的长子傅英昭送到香港，帮他成立了广兴置业公司，以97万港币买入位于雪场街7号命名为富 house 的球衣大厦，并在旁边新建起了富丽华酒店，购入司徒拔道的跳马阁全栋作为子孙在港的居所。因此在丧失了赌牌之后，傅家的子孙还存留有一些家底，只不过因为不善经营，在97年金融风暴中，傅家还是没能保住富丽华酒店，挂售转让了。而值得一提的是，富丽华酒店是香港唯一一家拥有旋转餐厅的酒店，广受名人富豪喜爱，哥哥张国荣特别喜欢那里，傅丽华还专门给他留了一间给他常住。之后傅家挂售，李嘉诚跟李兆基都想要，还打算合伙持有，结果没想到最后却被林百星家族旗下的丽星集团高价拿下。之后酒店运作一年就被拆除，改建成了如今的美国国际集团大厦。不过傅家的子孙跟酒店的前缘并没有就此被截断，在那之后傅家的子孙都有各自的发展，大部分家族企业都掌握在了傅英昭长子傅厚泽手中，而其他的子孙大多都从医从商，做的都是正当职业。但要说发展的最好的，那就只有傅厚明他们这一房了。12岁就出国留学，攻读建筑学专业，毕业于剑桥大学，还是英国极简主义大师 John Paulson 的得意门生。毕业后更是跟同门师妹共同创办了设计公司 Oso， 在设计行业内的名气那是绝了又绝。傅厚明被称为是亚太地区最具天赋和创意的年轻设计师，被各种专业设计类机构评为亚洲设计界的轰动未来的天才。2016年更是被全球著名设计杂志 Wallpaper 誉为2016年全球 Top 20顶级室内设计师的第一位。他设计的酒店公寓估计大家多多少少都有所耳闻，比如说最让他名声大振的香港最豪华最昂贵的酒店逸居，这间位于香港金钟道太古广场繁华地带的酒店就是他的成名之作。酒店采用了大面积的落地窗设计，一面环山一面看海，将香港最美的风景尽收眼底。而且酒店大堂的设计非常独特，大理石的艺术品，镂空的天窗，富丽堂皇的走廊，超级艺术感的电梯间，
据说傅厚明这设计是得到了不少明星富豪的喜爱，就连贝克汉姆夫妇、权志龙、金刚狼修杰克曼都是这家酒店的粉丝，一到香港都要跑到那里去住。另外，除了郑志刚的酒店，傅厚明还帮不少明星设计过豪宅婚礼，比如当年杨紫琼的半山豪宅就是交给刚满30岁的他设计的，还有大家更加熟悉的李嘉欣跟许晴亨的婚礼，据说从婚礼场地到李嘉欣所戴的婚戒也都是由他亲手打造。此外，还有上海新天地彩蝶靴 Zen、 泰兴路上的凯氏精品酒店大堂、曼谷第一家华尔道夫、新加坡第一家安达仕酒店、香港第一家瑞吉酒店，全球著名的奢华酒店都出自他所创办的公司。当然，他自己家的豪宅设计的也是相当有韵味，充足的采光、最佳的观海办公区域、满柜子的艺术品都充满着人气儿，不仅仅只是豪气。因此，加上长相英俊帅气，他的迷妹是相当的多。只不过如今已经47岁、身家百亿的他，感情生活却是相当低调，至今仍是未婚，无儿无女。唯一传出过的一段绯闻只有李宇春，前些年两人不知道为何莫名其妙就被联系到了一起，但之后媒体并没有找到两人有关联的证据。而傅厚明的生活除了设计，就只有偶尔一两次与姐姐一同出席名流聚会，所以此次能在郑志刚的大型名流趴上见到他属实非常难得。不过话说，他们傅家能够从曾经的涉赌衰败到如今儿孙各自发展，甚至发展得越来越好，真是令人感慨。最后，至于他们家的传奇还能不能继续谱写，咱就拭目以待了。